Hello， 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，年初一。然后我们要去哪里？去楼下拍照。去拍照，我要拍一个新年的家庭照。你最近好吗？新年来到了，把昨天都卸下，向明天出发。我祝你平安，你祝我安康，新年新希望，大地喜洋洋。来下，玩出去摆个 pose。Day two， 像现在就到年初二了啦。像我们有什么东西做啊，老婆？啊？年初二要做什么？拍照。又拍照了？没有结束就是拍照。我们年初二穿灰色嘛，我拍个再拍个全家福。OK，Let's、okay, go。你在里玩些小游戏，花花剪剪，彩数字。OK， 左脚踩一。来唱新玩法。我早上裹着在房间，穿上新衬衫，镜子里我有长高的鞋。我同学只不过让我开太美，一起浪人下不用上学就不累。把祝福传给你，请你别忘记，今年我们还要看流星。演出的愿望你都实现了吗？喜欢的男孩你都追到吗？回家陪妈妈一块儿包个饺子，包个饺子。回家陪奶奶一块儿看个电视，看个电视。和弟弟换个电话，让城市回忆留下七大姑八大姨，你们的红包在哪？刘弟，举过来，这几个眼弟。写书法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